昨天下午我们一路开到了威尔士的深山老林里，租下来一整栋以前是个酒吧的房子。第二天一起来，风雨交加，不过还好天气预报说下午就可以阳光明媚了，那么上午就慢悠悠的起床适应一下新家的环境。昨天两姐妹和我一个房间，睡的是上下铺，吞吞和威廉一起来就黏在了一块儿，哥俩感情非常好。I need to go turn all the lights on. 我还是第一次住在这么奇特的房子里面，说实话，网上的照片比现实要看起来好看很多。厨房虽然看着很专业，但是没有合适的锅，我家的大锅带出来就好了。早饭大家吃了一些蓝莓酱面包。孩子们一到这个地方就开始玩各种各样地上捡的石头，就像着了迷一样。大大给孩子们看了一会儿 F1 赛车，我要开始做午饭了。因为知道要住在深山老林里面，所以我从家里面带了一大箱食物，螺蛳粉，当然还有金枪鱼、午餐肉、牛排脆、鸡汤米线，还有年糕。家中有粮，心中不慌。弟媳和我已经很想吃螺蛳粉了，剩下的6个人都不爱吃，那就给他们做菌菇米线。因为没有合适大小的锅，所以要分好几次煮面。这个时候的我又在想，为什么没有把家里的大锅带出来？可能是因为在选民宿的时候，他们专业厨房的照片蒙蔽了我的双眼。我认为专业厨房里面的锅应该够我用了吧。虽然出门在外，厨具有限，也要尽可能保证营养均衡，即便只是水煮菜和水煮蛋。浇上螺蛳粉汤汁的那一刻，我感觉整个威尔士最好吃的就是在我们这儿了。这个房子的通风非常好，不用担心熏臭了房子。其余的人吃的是菌菇汤米线，味道也很鲜美。就这简单的一碗米线，再加半个小时搞定。今天花了1个半小时，就是为了这一眼窗外的风景。全家围坐在一起，嗦粉的声音此起彼伏，聊着聊着，窗外就大放晴了。哇，外面的风景也太美了吧！今天早上和现在完全是不一样的风景。午饭后，我们穿好徒步鞋，准备去附近的一个瀑布，先练练手脚，因为明天要去爬一个4个瀑布路线。今天早上下过大雨，附近的水流很大，估计瀑布也会比平时大一些。我弟弟告诉我，吞吞平时不爱自己走路，老是喊累，但是和威廉在一起，他全程都没有让我们抱，全部都是自己走上去。This is one of the best ways to de-stress. Yeah. Forest soaking. In the nature, no screens.No noise, just, back to the original times. Yeah, lovely. 大老远的就听到了瀑布的声音，今天很幸运，还看到了彩虹。达达独自一人走到瀑布后面去，他说路途太危险了，不适合孩子们。2个女孩因此非常沮丧。不过我们和他们说，明天的4个瀑布，其中有一个大家都可以从瀑布后面穿过去。这个瀑布爬起来非常简单，爬下来半个小时也足够了。现在我们走回家。孩子们在院子里玩，我要开始做晚饭了。回到家就马不停蹄的做饭，因为食材有限，所以也不知道会不会好吃。今天烤一些鸡腿，还好我带了一些酱油。在这里能用的就只有这种小的不锈钢锅，炒菜比较费劲。中午的那一顿我已经适应了，不就是锅小了一点嘛，习惯了就好。炒菜不方便，那就多做凉拌菜。
大家一起帮忙摆好饭菜，这是今天窗外的黄昏美景。我们要开饭喽！You like this view? 吃完饭，大家回房间准备休息啦。